江爸，我这么可爱，值得给零嘴吧？谁知老姜把零嘴头给了灰灰。江爸，你不爱我了？爱宝一脸委屈巴巴，瞧了瞧灰灰，转身就往通道口走去。爱宝这是生气了吗？咱们爱宝是一只很懂拿捏奶爸的猫猫，瞧这模样，一看就是老姜喊他去带娃。这天也是，看到姜爸没有给他零嘴，就一脸委屈的起身。爱宝在老姜的叫喊下也不回头，毅然决然地往通道口走去。哼，看你怎么办！他真的生老姜的气吗？其实熊猫作为动物界的演技派顶流，确实深谙拿捏人类的心理学。他们那些看似任性的小动作，是他们用高智商对人类微表情的敏锐观察后所做出的。上次老姜让爱宝出去带娃，他出去转身就回来了，老姜看到哭笑不得。这次也一样，爱宝在通道口只是兜个圈就回来。老姜，再给你一次机会吧。爱宝的手搭在灰的头，一副成功在握的模样。爱宝也真是太会了，